这是许多人最喜欢的一部苏联老动画，讲述了一个女孩在冬天里遇到了12位月神的奇幻故事。国王和王后去世后，小公主继承了王位。由于她年少无知，又缺少父母的管教，导致她做事十分嚣张跋扈。老师在课堂上告诉她，一年是由12个月组成的，每个月都有各自的特色。12月、1月、2月可以滑冰，3月份雪会开始融化，4月份的时候就会有雪花莲绽放。女王听到这里，立刻说她现在就想要过4月份，只因为她很喜欢雪花莲。老师告诉她说那不可能实现，因为大自然有自己的法则，女王绝不允许别人对她说不。她说既然大自然有法则，那她就颁布新的法则。于是她很快就颁发了新的法令，她要求雪花莲在明天新年的时候开满大地，要求草儿发青，要求燕子带来春天。在明天黎明之前，谁能采来1篮子的雪花莲，就奖给谁1篮子金币。一对贪婪的母女听说后，便回家翻箱倒柜的找出了家里最大的篮子，装金币的大篮子是有了，可是该去哪里寻找雪花莲呢？当女人看到刚拾完柴回到家的妓女后，她就立刻有了主意。她对待这个妓女向来就如同对待奴仆一样冷酷无情。女孩刚回到家，身体都还没有暖和过来，她就命她立刻回到森林里去，如果带不回1篮子雪花莲，她就永远都别想回来了。女孩被继母赶出家后，在狂风暴雪中艰难地前进着。很快，她在森林里遇到了一头野狼，女孩吓得赶紧躲到了树上。她听见一只乌鸦在和野狼交谈，乌鸦向野狼炫耀，说它目光锐利，能看清方圆30里的地方。野狼便问他都看到了什么，乌鸦说他看见在不远处有一片火光。等野狼离开后，女孩也发现了森林的深处的确是有东西在发光，在那片篝火旁正围着12位月神，他们各自的身上都有着本月代表的元素。3月的外表最年幼，从3月起，他们的年龄逐渐增加。女孩实在是太冷了，她循着火光来到篝火旁，友好的向所有人打了招呼，想要留下来烤烤火。1月热情地邀请了女孩，他问女孩为什么大冬天的提着一个篮子。7月问她是不是来采蘑菇的，女孩告诉月神们是她的继母让她出来找雪花莲的。这时5月拍了拍4月，因为雪花莲只有4月份才有。随后女孩把自己的悲惨经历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，月神们都觉得她十分可怜。4月便来恳求1月，希望能让给她1个小时。1月同意了她的请求，2月和3月也同样表示没有问题。随后4月从1月的手中接过了法杖，紧接着森林里的雪水融化，万物开始复苏，草地上也开满了一大片的雪花莲。1月告诉大家说他一眼就认出了这个女孩，所有冬天的月份都认识她，他们曾见过她在冰窟窿边打水，还见过她在森林里捡柴。他虽然过得很苦，却总是那么的快乐善良。6月说他们夏天的月份对他也很了解，每当太阳还没升起的时候，他就已经跪坐在原地里出杂草干农活了。他在森林里连一根树枝都不忍心折断。所有的月神都很喜欢这个善良的女孩。